人前非要显贵，开水呗，你这时候喝凉水不坏肚子吗？今天是就是你嫂子干活的日子。哎呀，行啊，哥，我佩服你呀、啊。然后就得遭罪，给娘娘钱，做好回来打脸啊！你靠脸吃饭的。还要恪守着条条婚规，不许张朵以后不经李月彤的允许自作主张。以后家里的事儿是大事还是小事儿，李月彤说了算。矮穷矬娶了白富美，咋叫活得这么累？口说无凭，现在是契约社会，必须白纸黑字写下来。这上面怎么全都是约束我的呢？不要孩子行，但活总得干吧？快点，两分钟。我洗个澡，两分钟连裤子还没脱完呢。我觉得他们来就是为了生孩子的事儿。老婆，你这个排卵期特别的尴尬，你发现了没有？没有，对你们有偏见，有偏见，很长时间的偏见，就是混蛋。第22条婚规二，看黑白 CP， 宋小宝智斗媳妇儿黄圣依。